却人间客，是一众生与爱难求，但去尘埃又会如何，此心可悟不可修。造化酿成风月一滴泪，处理的悲心梦蝶梦秋水，万劫终不会再留到掌间来回。我看不破地去天归，造红尘不需百转千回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为什么自己一个人在这儿？暮寒舞红炉，春渗染青梅。我叫暮寒。你不记得我吗？接近我，只是为了得到七曜神玉。为什么？仙神皆云，博弈统一六界，爱情与天下，我都不可能会放手的。染青，你杀不了我的，别再执着了，做我的帝后吧。执子之手，方知岁月不睦。我不会再错了。那就让我们一同沉溺，星河灿烂，岁月流转，
朝朝暮暮，永无尽期。专习千遍，厌恶天下与你双全之法，这一次我定要与你白头到老。好美的云霞呀，雪夜说我日日忙于公务，错过许多天光，我卷一片云霞带回去与他共赏。战场传回捷报，不要松懈，乘胜追击，不必在上世元尊出无双境前统一六界。统一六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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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统一六界。我铸下大错，竟相信玄烨为我隐归的许诺，被困无双境所造的幻境数月，暂时拖延不得，这个孩子便交给你了。啊，情生孽障，我本应以命相赎，谁知腹中已经有了他，至子无辜。你给他一个新的身份吧，切不可让人知道他的身世。我已在他身上下了咒，只要魔纹不显，修罗族人不会察觉他的存在，分辨不出他的样貌。乾坤印与永夜功，他也练得炉火纯青，再加上七曜神域和无双境，玄烨现在的神力深不可测，你一个人应付得了吗？放心，我亦与从前不同。万一我回不来，仙神两族就交给你了。切记，从今往后，天条重立守戒，九重天各仙神不得生情，违者刑罚加深，认错方休。放心吧，这个孩子，这条天规，我必为你守护。染月功是我新创的仙术，可无论我出何招式，你都能应对自如，仿佛早已见过。玄烨，你是不是对我用了转息轮？既然被你猜出，那我也就不隐藏了。染青，若你我之间只能活一人，那结局永远无法改变。别再执着了，放手吧，过来。
你为了一次次杀我，竟不惜耗费寿数，逆转时间。我每次都是为了救你，而你每一次都是为了天下选择牺牲。这一次，我要将你困在无双境里，永远不会让你死在我的面前。我是上使元尊，使命便是守护天下苍生，无论你如何阻止，都改变不了。玄烨，你口口声声说爱我，可为何你不放弃自己的野心？你别跟我说这些。一次次的时光逆转，逼我认清了宿命二字。你不过也放不下你的使命，我也放不下我的野心。热情，只要你愿意，我们可以一起共享这个天下。哪怕只要你愿意一次，结局就可以改写。世事易变，人心难改，你我皆把天下看得比情爱更重。承认吧，玄烨，你我生来就是仇敌，不死不休。燃青，这一次我又输了，不过没有关系，哪怕万死我也可以回到最初。总有一次，我能骗你一辈子，和你白头到老，共享天下。你变强了，你为何能抵挡住永夜之功？因为我已经拥有了你的修罗血脉。山青，你怎么还是这么倔强？之后，巫师了法咒在刃魂剑上，不让他说出你的身世，并且将其封印在地崖之中。往日皆是，不可沉溺。没想到一语成谶，竟成了他们二人的宿命。这只是玄烨一个人的宿命罢了。执迷不悟，从始至终，都只是他一个人。先生不可有情的天规。竟然是母亲定的，原来帝尊一直教导我，恪守此规，绝不容犯。谢谢帝尊，告知我生从何来，母亲守护的三界，我定能替她守住。我要将你复活，揭开还亲的阴谋。
不可，还亲无法摧毁吾的仙身，只因吾的元神留了一丝在你体内，还亲无法真正的杀死吾，所以只能用傀儡术扮作吾。应渊，你继承了玄烨毁天灭地的修罗血脉，如果一旦失控，后果不堪设想，只有吾的元神可以将其压制。还亲可以走到今日，不是一个人，他背后的势力不容小觑，能够还三界平安的唯有你。应渊，吾不惧死，但创世之战的炼狱之景绝不能再现，我怎能将我之生立于帝尊的性命之上？应渊帝君生，三界方不会覆灭。应渊，不要忘了你母亲的遗愿，为吾，为你的母亲守护三界万灵。应渊，记住了。帝尊对于应渊来说情谊深厚，如同父子。他如今知道了他最亲之人是被多年好友所杀，定是痛彻心扉。哪怕是上神帝君也躲不过造化弄人。你是何人？修罗族大祭司凌江，参见少主。属下来迟，望少主恕罪。属下受还亲蒙蔽多年，一直不知道少主您的真实身份。可恨那还亲身为修罗族人，竟会设计伤害尊主的儿子。什么？还亲竟是修罗族人？可书上说修罗族只有内丹，并没有仙根，那还亲是如何修得仙灵仙阶加身的呢？创世之战前我们已经相识百年，从未发现他有任何异样。还亲是尊主最为得意也是最隐秘的一枚棋子。参见尊主。种植仙根需将你体内的修罗内丹击碎，还需将你全身的血液抽净，替神族之血。若不能成功的话，那便是死。要是能成功的修出仙灵，那么你也就是废人一个。还亲自请前往九重天，早将生死置之度外，为吾族大业百死不悔。很好。还亲竟然如此隐忍，怪不得能在天界潜伏万年。我和他并肩多年，他从我而行，竟然没有想到他这场戏瞒过了所有人。所以你们尊主离世之后，修罗族一直是你们在掌管。是，当年我族败退，
属下心有不甘，安顿好剩余的族人后便去找还亲，共图复族大业。当时还亲还未被封为星君，他一再退缩，不敢担此重任，他将我藏了起来，说是容他考虑几日。过了几天，他拿回了一块百炼钢，说是此物让他下定了决心。百炼钢，原来他始终耿耿于怀。落叶之子，斩衣是苦，还亲，任你如何气势如虹，五族依然是最后的赢家。我带你回去。你昏迷以后，应渊君去了修罗族的血洞祭坛，九死一生取回了他们的至宝生骨石。这生骨石修复躯体需注入大量修为，可惜我根基太浅，想帮也帮不上忙。最后是应渊君耗费了自己大半的修为，这才帮你把手接好。应渊，谢谢你，我还以为我要做一辈子残废了。你我并肩作战多年，你已经是我唯一的朋友，何况你为破敌断手，就算没有私情，我也会这么做。你这一掌断得不亏，自和修罗族开战以来，能成功斩杀修罗族大长老的你可是第一人。听说帝尊近日就要册封第四位帝君，要带着四大帝君一起攻入修罗王城做最后的决战，这个位置肯定是你的，你就要名留先史了。还清接旨。号成天极，奏禀八方，仙君还清统领天兵千载，有万夫莫挡之勇，立下不世战功，朕心甚慰，六界幸甚。即日起，晋位自封祭都星君，掌部星庭，司州天星宿。谢帝尊，还亲定当尽心尽职，不负帝尊厚望。帝尊挂念星君，还特赐了一样宝物。百炼钢，此物至坚至柔，炼成法器可得万种变化，帝尊将它赐予你，可见对你的爱重。承蒙帝尊厚爱，还亲喜不自胜。一个人喝闷酒呢？白白浪费你的仙力替我续手，恐怕帝尊以后再也不会让我领兵了。哎，听闻你刚封了帝君，恭喜啊。帝君啊，可否陪小仙喝一个？你体内怎会有修罗之气？难道你在血洞祭坛里被修罗鬼面珠咬了？不可能啊，不可能，寻常人如此早已暴毙，为何你的血液中仿佛在压制着他？难道你是修罗族后人？
还清，其实我的母亲是一名曾被修罗族蛊惑的无辜小仙。你为我以身犯险，才导致身份暴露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将此事说出去的。不过你在禁卫帝君之时，要与天地立命，届时你的血缘一定会被发现。帝尊治世严苛，一定会杀了你的。应渊，你还是快走吧，我护送你离开天界。还清，帝尊知道我的身份。他知道你是修罗族人，怎会容你至今，还封你做帝君啊？帝尊说，有此血脉，更当竭尽全力为天界尽忠。玄烨死后，他便与修罗族断了联系。还清这个暗棋没了主子，变成了废子。他或许曾经想过就此做神仙，这才拼了命地为天界出征。奈何帝尊青睐的人并不是他，他有一腔做帝君的心，怎能耐得住不兴挂月的寂寞？当年他知我血脉，仍当我是朋友，我一直心存感激，视他为知己。现在想想，他出身于修罗，心中滋味定是复杂难言，这一切也便化成了恨意。少主，还亲此人不足为惧，既然我已经找到了您，那么沉睡万年的修罗族随即便将苏醒。你打算如何做？只要您将压制血脉的天地元神抽出，释放您体内的修罗神力，当年死于创世之战的族人们便有复活之日。你都已经知道了？是，仙魔大战，还亲吞噬了天地仙灵，却始终无法将其彻底杀死。当我得知您是尊主之子，我终于明白，这么多年来您一直无所作为，竟是被天地所压制住了。属下等这一日等了许久，想不到尊主竟有血脉存留，当真是天命所归。少主，您放心，修罗族全体族人定会像供奉玄烨尊主一样供奉您，不日您便会修得无上神功，为修罗族重振荣光。少主，您这是干什么？你记着，我永远不会是你的少主，我是青离帝君应渊。傀儡术是魔族秘术，外界知道的人很少。我们要想揭穿伪帝的话，必须先找到柳微阳。陶子期说，他们被分别关押在某处，但是现在根本没有线索。愿意放弃仙籍跟邪神在一起的人是他，对天庭御赐的紫焰簪十分珍视，日日痴望的人也是他，眼中相思无误。可我总觉得这里面透着一丝的古怪，是时候该弄清楚他真正的身份了。我有一个办法。龙尊，龙尊，怎么了？我听说雨墨哥哥他们回来了，可是出什么事了？龙尊，您不能为了雨墨殿下罔顾南海子民的性命啊！您用结界封闭了所有通道，令南海无法向外界传信，
但很多水族的亲人在天庭服侍，如果久收不到家书，南海的异常一定会被天庭察觉的。你说的不无道理，但是云墨哥哥无处可去，我不能赶走他们。这样，你悄悄就告诉那些有亲人在天庭的水族，每日辰时，让他们把家书放到天河，届时我会开启天河的结界，让他们的家书顺着天河送到天庭，消解天界的怀疑。切记，此事一定要做得隐秘，要找信得过的人。是。去吧。雨墨哥哥让我试探你，没想到你这么急不可耐。你真的和天地在勾结？你到底想做什么？这信你送不出去。我是心急想救玄香，所以传信给昔日天庭的姐妹，想让他们帮忙。你认为我们会信吗？纵然你有千般苦衷，或是受制于人无法开口，若你真的爱柳微阳，他如今生死未卜，唯一能救他的就是我们，你为何还要将我们置于死地呢？我真的没有想过要害你们，进入南海以来，你们商议任何事情都避着我，我明白你没有资格要求什么，但我担心玄香的心情不比你们任何人少一分。无论你现在怎样辩解，我都不会再信你了。抱歉了，陶姐姐，现在必须要将你先关起来了。龙尊招揽，整个南海已被我天兵围得水泄不通，为了四海水族免遭战火，请速速交出天庭叛党。龙尊，天兵来了，他们围住了龙宫，说要搜查天庭叛党。可以啊，书信已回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真的不是我。你别再装了，你真正向外传递消息的方式并非是那封信，对吧？我们给了你可乘之机，并不是因为你表演的无懈可击，而是因为哪怕我们怀疑你，我们也不愿意伤害曾经的朋友。他不会轻易承认的。我们得立刻离开南海，天兵突然发难，定是得到了我们的准确信息，不找到我们便不会罢休，断不可祸及南海。赵兰，你是龙尊，如果发现我们在这儿，当以四海为重，知道吗？明白。云墨哥哥，南海有一密道可通往外界，不过带上他吧，无论他是不是伪帝的人，如果丢下他，我们就彻底失去线索了。你们先走。走。等一下。怎么了？这条路九曲回肠。陶子期，为何总是有追兵跟着我们？若非昭兰提前告知的话，我们都会迷路，这也太不合常理了。陶姐姐，你刚才为何要替我挡这一剑？本能而已。谢谢。
不过，我怀疑你这个伤口有蹊跷。原来如此，他中的剑带有追息香，会暴露行踪。陶子清，你曾经亲历仙魔大战，不可能不知道此物吧？你们怀疑是我故意引来追兵吗？倘若中间的是炎丹，一样也会染上此毒，我何必多此一举呢？倘若你们不信我，把我扔给天兵便是，我宁愿一死，以证清白。想得美，放你回去，岂不是放虎归山？你现在是一条线，线的那头连着天兵，只有杀了你，断了线，我们才能走得出去。不可，他线的另一端是柳维阳，若是把他杀掉，无法向柳维阳交代。况且昔日仙魔大战还有很多细节没有调查清楚，他是当年的亲历者，他不能死。现如今，我们还是赶紧找到出口，先出去吧。这鼎炼了万年仙丹，克制一切水火，能破上神仙房，不好对付。这伟帝还真瞧得起我们，居然为我们定制了法器。再这样下去，众神一旦损毁，将会四分五裂。云丹，云丹。这次换我来保护你们，走！快回来！我们必须掉头回去。来不及了，天兵抓走了炎丹，会立刻回去复命。我早就看你有问题，我就应该杀了你。若不是你引来追兵，炎丹也不可能被抓走。如果能由我自己换回的，我一定头也不回地跳下去。云墨，你现在杀了他也于事无补。越是这个时候，你越要冷静，一旦冲动的话，炎丹只会更危险。醒了，早就听说炎丹姑娘的奇异，冠绝三界，今日终于有机会和你对弈了。这是应渊兵书上的最后一局，你想利用我破了此局，来防范应渊的调兵布阵，对吗？听炎丹姑娘的语气，似乎把吾当成了敌人。政见不同，方可称为敌人。你两次叛主谋私，背负了无数血债，你是三界共仇的罪人，
修罗族还亲。不错，我还亲是三界的罪人，那应渊呢？他可是三界的功臣，他两次背叛你，叫你生不如死的时候置你于不顾，那他这个功臣和我这个罪人孰优孰劣？我与他之间的事情我都清楚，他从来没有负过我，今日我在这里也是自己的选择。倒是你，除了对得起自己，还对得起谁呢？你究竟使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威胁陶子期，宁愿放弃自己的性命要帮助你的？我从来没有威胁过陶子期。好了，不做口舌之争了，猜一猜这个棋局孰胜孰败。这样吧，三界为盘，你命为棋，说不定这次应渊他会心甘情愿地败。真有意思，我帮你做你的春秋大梦吧。你个孱弱的莲花精还妄图杀吾，真是自取其辱。可就算像我这样的莲花精，我也看不起你。我至亲皆是你所杀，此仇不共戴天。你的至亲是吾杀的吗？九旗灭族是那个天帝亲自下发的命令，北冥仙君到战场也是那个天帝调派的。只惜若不是他要相助应渊，我又何必杀他？你只不过是在为你的利益狡辩而已。吾的利益创造了三界的福祉。你终于承认了吧，你所做的这一切并非是为了修罗族，也并非是心怀大义，你只是为了你的野心还有你的地位。那应渊口中的大义呢？不也是为了自己的利益吗？是吾是修罗族人，可你千万别忘了，应渊是修罗族少主啊。他和你不一样，他虽然有着玄烨的血脉，可他从未行过一件不义之事。幼稚，颜丹，你只是个小小的莲花精，天下大义与你何干？如今我便是天道，你口中所谓的大义只是一句屁话。请吧，如果你不下或者故意下错，天雷便会劈于你身，连续三子下错，棋局自会重设，困局不解，天雷不止。以你的道行，争不过百道天雷。还清，你记住了，你今日的所作所为，恶有恶报，早晚会受到天谴的。可能要让你失望了。现在吾已在宫中备好了茶水，等着应渊过来欣赏他的挚爱遭受痛苦。当年他的父亲为了一个染青致使修罗灭族，今日吾便以你的命断送他的一生。快哉快哉。
流年，曾接过你的双眼，暖过最冷的瞬间，渡边望穿却难忘此生缘。沧海无边，追随你痴缠流连，情字难言，纵更在指尖，枉费了千年岁月，情丝万千怎么解，忘了期限，爱才能兑现。情深一眼，刻在心间，为你纵身一跃，昙花一现，情缘深陷，此生不负成全。留住你最后一瞥，又何惧轮回中思念，你的心留在我心中跳跃。在心间，为你纵身一跃，昙花一现，情缘深陷，此生不负成全。留住你最后一瞥，又何惧轮回中思念，你的心留在我心头跳跃。花开落，虽无